9月5日，媒体朋友们来到先结婚后恋爱的剧组进行探班。这几场戏让范伟老师脱去了往日在戏里潮男的形象，衬衫西裤误以为是大款，其实是穿上了一身职业装，匆忙为现妻生小孩向前妻筹款的一场戏。就是我的现妻在这里边生小孩，然后我前妻给我筹款啊。筹款，这说的不是大款，这是职业装，就是在一个公司里头穿那个职业装，因为那个太太来生小孩，我就是弄得乱七八糟就跑了。当天还是王雅杰老师的生日，剧组还特意为王雅杰老师庆生，张歆艺还送上鲜花，大家一起为王雅杰老师唱生日歌。大家祝贺。哎，蜡烛呢？这里边还点蜡烛，点点这个没有燃点，那你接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十八根哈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赶紧吹，好。